对，重复啦，我觉得很多东西是类似，哈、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需求一定是希望一个东西哈、哦、越方便越好，哦，像网络为什么兴起？因为这样就不用出门啊，你不用马路了嘛，网络就等于，所以以前什么读万卷书嘛，行万里路嘛，以前像路是真的要走的啊、哦，现在不用行万里路，路的话是网路，有没有？像旅行啊，你说像不用出去啊，像。我那个 Google 街景嘛，反正你就先街景飞过去看看，有没有？所以，我每次我们去出国的时候，哦，他说，哎，你这对这好像很熟，你来过吗？你跟谁来的？嗯，说没有啦，我只是用 Google 街景在那边飞来飞去，然后我是先知道一下，哦，这个路怎么走，不然我怎么知道我们要去哪边玩，该怎么走，不然到那边迷路了。怎么办？所以我会先看一下说，说啊哪个地方要左转，哪个地方右转，然后我先飞到那边看一下哦，这边有什么东西哦，看到有一个什么东西哦，等于是稍微记一下。所以你要说，哎，你怎么熟门熟路了？连这前面有什么，前面有什么，你都知道哦？没有啦，我是先做点功课嘛，不然到时候在那边迷路走错路，不是很浪费时间一件事情哦。那一样的道理哦，我这个 ChatGPT 哈、哦，其实也有类似的。帮助你很多，就是尤其是写程式这一部分，你就不用迷路了。很多人学程式其实很容易就有点像抓不到要领，然后常常就写不出东西，即便写出来有 bug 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部分应该，ChatGPT 可以帮上忙。那只是说要怎么帮上忙这一件事啊，我觉得因为它正在被使用当中，所以其实哈、啊。最近的研讨会啊，像教育部推的，也都在讨论着如何做，如何把 ChatGPT 哈、哦、融入到哪一种教学。那其中啊，然后我以我的角度看哦，程式设计教学是绝对是很适合的。那你其他的我大概不敢讲，比如说你融入什么，融入写作好了，写作我倒觉得 ChatGPT 应该不算是很厉害，我觉得。反正我觉得他写出来的东西好像不是很 OK 哦。那当然，其他像作词作曲这个我不知道，因为这个我不是我的专长。或者是画图好像蛮多人讨论的，有没有？比如说产生一个什么样的图啊、哦？比如说有什么哈、哦？有什么人？有什么背景？有什么景物等等的？哎，它就自动帮你生成呢。OK，只是说我最近看一下，好像都要花钱呢，有没有？然后一定要。给钱才能帮你做，那所以就变很麻烦了。现在好像甚至是 AI 慢慢就要收钱，那好像你不给钱，你又没办法做，那你给的钱你又不甘心，对不对哈？OK，所以像 ChatGPT 也是一样嘛，它刚出来是完全都 free 的，但是最近都一直要钱，现在4.0要钱，我是怕连3.5都要钱了怎么办？不过啊，如果真的它很便宜，我说真的，我会宁可我花一点小钱给他，OK，因为我觉得对我是有帮助的，哦，好，那上个礼拜的重点哦，再来讲一下，因为我们进阶的课程哦，其实大概有几个是上次有提到，就是第一个 ChatGPT，所以这个可能回去自己再花时间，因为 ChatGPT 上次统计一下，好像没有几个同学真的有用过，甚至没有注册过，没有 login 过，那当然你就没有使用经验了，你就不知道该怎么用。因为它其实说真的，它是机器人，但是我觉得它比真人更像人，有没有？它回答你，要是不知道说它背后是用 AI 帮你产生，你还觉得哎，这人怎么这么厉害啊？比专家还比我还厉害。哦，有些东西，我今天希望写这个程式，它可以写，然后换一个程式名称，它也可以写，帮我写 VBA 写出来了，哎，很厉害，又是专家的写法，写 Java 也可以写出来。写 C++，C++ 也给你写出来了。天哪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以前可能是一个很难的一件事情，现在感觉怎么突然变那么简单了？那剩下来，我是觉得你们要学的应该是学会那个什么，至少基本的程式的架构、语法，还有一些基本观，不能不会改。像回圈这个没办法，回圈还有像逻辑有没有 if 那些啊哈，还有变数，还有像变数里面像上礼拜最难的应该是那个串列啦。有没有？所以之前都是用数字哦文字，那数字有小数点没小数点，这样应该蛮一个萝卜一个坑嘛。可是串列是很多萝卜，有没有？有没有一串萝卜？list 有没有？它清单嘛，然后放很多个坑，
所以你变成你要怎么放哈、哦？这件事我觉得倒没那么简单了、啊、哈、哦。那你要怎么去切资料？切完资料怎么放？然后怎么放之后怎么存？那存的话呢？因为现在比较流行是 Excel， 所以上一次的课程重点就是哈、哦，如何把它怎么样转存为 Excel 这件事情哈、哦。那我发现这个需求其实还蛮大的，因为我发现我上礼拜上的那 YouTube 影片一放上去，哇！哎，那个流量整个就增加好多，看得出来需求，哦，所以我可能哎多讲一些这新东西，反而好像会吸引一些流量，哦 ，OK。但我一直强调我不是网红哦，我只是因为给大家方便，哦，我上课啊，我不录下来，我觉得下一次你们又不会，我要再重讲，那不是浪费时间吗？对不对？倒不如我录下来，你不会你回去看。啊，你会的不用，会的不用啦，没关系啦。你不会，主要针对不会的人，哦，你去复习一下，你至少可以跟那个会的人哈、哦，就是比较不会差距太遥远，不然你永远看不到那车尾灯，哦，你就觉得说，哦，那好像学会就问他就好了，对不对哈、哦？可是这样好像差距越大。那其实有时候啦，你假设是入门者的话哈、哦，其实你学习的目的，你可能要想。你不要跟那个你已经很会的人比较，而是应该你有观念，我只要知道说我需要什么，能够跟你沟通，我就觉得满足了啦。OK， 因为不是每个人都一定要成为，成为工程师嘛，对不对？你的角色只是说，将来你需要开会的时候，你至少能够跟会的人沟通，然后让他了解说你要做什么，因为一定总会有人去实做吧。那有人动嘴，有人动手嘛，对不对？不可能每个人都动手吧，那就会吵架了，不是吵架了，就对。那所以定位点很重要哈、哦。那上个礼拜，我们主要是把那个有没有姓名跟手机两个栏位哈、哦。那当然这个资料本来有五个栏位，然后变两个栏位，所以怎么样取两？那当然就是串列的切割嘛。啊，你其中有一个主要的方法就是把文字哈、哦、有没有切割的话有个 split。Split 刮弧里面加个逗点，他就说哦，可以把它 Split。那 Split 切割之后的话，因为里面有五个资料，因为中间就逗点嘛，然后把它切开来之后变五栏的五个资料。那我叫其中两个的话，有没有？而且要跟他讲说第几个啊？啊，编号从零开始。那姓名刚好第二栏，所以是一嘛，哦，然后最后一栏是五，所以反正就减一的概念哈、哦。那记得哦。编号一定从零开始，那这个没办法改变的，除非说你特意避开了，不然的话哈、哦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底下的话呢就是哈、哦，把资料写到那个 Excel 里面，好、哦，那这个地方后面我讲的有一些那个优化的方式啊，可能再了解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接着去来看一下哈、哦，其他的范例，所以哦，请各位一样看一下第五个单元。哦，那就你们讲义里面的啦齁、哦。那里面的话当然第一个在最刚开始应该有个串列的一个表格啦。这个表格里面我是建议各位也可以稍微把它熟悉，因为将来串列是你们最大的瓶颈。如果你这个串列可以很快的把它处理完，那我觉得你学 Python 应该会很轻松了。这个概念我觉得就我刚跟各位讲一样，那个 CPU, GPU 有没有跟 NPU 概念差不多，因为早期的 CPU 啊，其实在处理那种单一的这个变数其实蛮 OK， 但处理这种连续的东西不太好，效率不太好。就跟你们现在学一样，之前单元你可能可以很快，但是这个后面你可能就不太快了。那除了串列之外哈，另外还有个所谓的字典。OK， 啊，那个串列的话呢，跟字典有点接近，但差别第一个。串列一定是中刮弧，有没有？中刮弧刮起来。那如果是字典的话呢，哈，它一定是大刮弧。OK， 所以哦，串列跟字典其实有点类似的哈，那只是差别，它们第一个不一样，就是那个刮弧，哈，一个是中刮弧，一个是大刮弧。那第二个不一样的话，哈，就是说呢，哈，其实字典也是一个清单，那只是说呢，哈，它多了一个。什么多了一个 key 的话就是它的有点像它编号了，有点像它的索引值、哦、然后中间一定加一个冒号 key value 逗点 key value 逗点。那所以呢，如果将来、哦、你要处理的资料、哦、也有点像是什么 key 里面放什么资料，什么 key 里面放什么资料的话，那就可以用字典。
它比较接近资料库啦，有没有？那 list 有点像一个栏位啦，有没有？那当然很多个栏位组合也是一个表格啦，可是一个表格其实它比较不具备有资料库的概念。